爱上中文。喂，小弟，吃个饭好吗？不吃，不吃。不开心。我刷了个牙，洗了个脸，做了个饭，自己吃。你在家干嘛了？那么长时间才出来？我在家撒了泡尿，洗了个脸，刷了个牙，然后泡了杯奶茶。你家停水了啊？哪里有童年的妈妈的温暖？宝贝，加油。